对动物来说，哪个部位越突出，说明它越有用。就比如这只高鼻羚羊，它的鼻子可以说是羊界翘楚，比我的腰椎还突出。这么大的鼻子究竟有什么用？它们生活的地方风很大又很冷，这个大鼻子既能过滤灰尘，又能将吸入的冷空气变得温暖，以防自己得鼻炎。当然，它的作用不止于此。每年这个时候，这货的鼻子还有一个特别的用途，那就是吸引妹子。对他们来说，鼻子越大，魅力越大。但你能不能先把鼻涕擦一下呀？你这样会有妹子喜欢吗？会的。对妹子来说，只要鼻子够大，鼻涕可以忽略不计。但在成功之前，也要经历一个追求的过程。来呀，追我呀！他逃，他追，他们插翅难飞。然而效果微乎其微。既然这样，那就来点别的招式。头顶一层灌木，威严十足。但在我看来，就像隔壁的王大妈烫了一个大卷发，结果可想而知。只有她自己觉得自己很特别，在妹子眼里，这跟杀马特有什么区别？Wish the day， 一群不懂艺术的乡巴佬，枉费我一片苦心。然而更糟糕的事情来了，一只年轻的雄性过来挑战他。自己好不容易建立起来的地位，当然不能拱手相让。一场大战已经不可避免，这很可能会是一场殊死搏斗，有70%的雄性羚羊会因此丢掉小命。最终，年长的羚羊开始占据上风。随着最后一击，他赶走了这名年轻的对手。羚羊群之王守住了自己的地位，也守住了成片的妹子。高手捕猎往往出其不意，他看似在睡觉，实则在休息。不管你信不信，他已经做好了捕猎的准备。这是极少数的会在树顶捕猎的豹子，是真正的守株待鹿，只需要在树上趴着，静静的等待猎物送上门。不明所以的小鹿根本没有注意到这只大猫，结果捕了个寂寞。现在周围的动物都知道它的存在了，但它并没有放弃。为了成功，豹子会付出惊人的努力。这次它爬到了9米高的树枝上，这可是3层楼那么高呀，这要是掉下来，不得落地成盒呀。但为了填饱肚子，它不得不这么做。现在请开始你的表演。事实证明，过人的胆识确实能增加捕猎的成功率。别看了，回家洗洗睡吧。2个月来，他一直在收集蜗牛壳，在窝的旁边堆得满地都是。不为别的，就是为了让妹子看到自己腰缠万贯的样子。毕竟在鸟界也是很现实的，没有房子，没有家底儿，何来妹子？但妹子也不是说来就来，必须得等下一场雨，妹子才会出来寻找配偶。在此之前，他不停地完善房子，并点缀舞台入口。不管妹子能不能来，做好准备总没有错。他抬头望向天空，炎炎的烈日并没有下雨的迹象。既然这样，不如趁这个时间多整点蜗牛，毕竟谁会嫌自己钱多呢？可就在他离开的时候，隔壁的老六来到了这里，他的目的是破坏对手的舞台，毕竟竞争很激烈，搞点小动作也是可以理解的。破坏对手的舞台就等于完善自己的舞台，所以尽情的搞破坏吧，我不跟别人讲。爽！搞破坏可以，但你顺人家东西就有点过分了，这可是赤裸裸的犯罪呀！等主人回来之后，发现不对劲，于是开始骂骂咧咧。Wish the day 呀，那个鳖孙干了好事儿。骂是没有用的，还是抓紧时间赶紧修缮吧。不知不觉已经日落黄昏，依然没有雨水，依然没有妹子。但他没有气馁，而是继续准备，执着地排练着球外的表演。
但遗憾的是，这精心编排的舞蹈可能永远只能是独舞。气候的变化正在影响这些鸟类。在过去3年里，这里没有下过一场雨，没有雨就意味着没有妹子。她也是风烛残年，却从未尝过女人的味道。不知是鸟的悲哀，还是我们人类的悲哀。在走投无路时，是担载为生命的鸵鸟母亲会抛弃自己的蛋吗？这里是地球上最热的地方之一，但依然有鸵鸟在此孕育生命。很少有捕食者在白天冒着炎热觅食，对幼崽来说这是很安全的，但这种安全是需要付出代价的。刚出生的幼鸟暴露在烈日之下，一不小心就会变成烤小鸟，所以父母必须带它们离开这里。但窝里还有很多没有孵化的鸟蛋，鸵鸟父母是不会丢下它们的。为了不让幼鸟受到太阳的炙烤，母亲站起来用身体为幼鸟提供阴凉，但这维持不了多久。正午当头，温度持续上升，每小时都会升高5摄氏度。但为了幼鸟，父亲还是坚守阵地。经过1天的炙烤，父亲已经精疲力竭，昏昏欲睡。但他必须克制想要休息的冲动，因为一旦到了晚上，捕食者就会出来觅食，这注定是一个漫长的夜晚。好在今晚一切顺利，黎明时分，惊喜悄然而至，窝里又增添了3名新成员，父母的担子也更加的重了。在如此的高温下，幼鸟很难存活。时间不等鸟，如果不离开这里，恐怕是九死一生。在纠结了许久之后，父母决定放弃没有孵化的鸟蛋，带着已经孵化的幼鸟先离开这里。父母只离开了几分钟，幼鸟就破壳而出。你知道的，它一出生就没了妈妈。这里本来就热，如果没有父母的保护，它必死无疑。他抬头看向不远处的父母，那是他遥不可及的距离。即便如此，他依然蹒跚地抬起身子，追逐父母的脚步。茫茫的草原淹没了娇小的身体，一步之隔却是最遥远的距离。他大声地呼喊着母亲，却被呼啸的风淹没殆尽。慢慢的，幼鸟没了力气，它垂下头，似乎对这个残酷的世界认了命。但只要有一线生机，它定会全力以赴去争取。在沙漠里生存，生命如履薄冰，但只要有不屈的意志，就会有奇迹的发生。